爱吃炸鸡的一定要试试用薯片做炸鸡，真的太好吃了，而且1分钟就能学会。今天超市的薯片打折，一大包只要15块。最解压的部分要来了，不过一定要先撕一个口子。仍然是炸鸡3件套，面粉、鸡蛋液。今天我把面包糠换成了薯片，薯片真香，做的时候就开始流口水了。要忍住不偷吃真的是很困难。此刻能不能给我一个免费的双击，鼓励鼓励？烤箱200度40分钟，没有任何难度，人人都可以做出吃了停不下来的美味。这个炸鸡是我吃过的最好吃的炸鸡，没有之一。你吃过最好吃的炸鸡是什么口味的呢？关注我，教你100道好吃又简单的烤箱美食，下期见。